今次又同 G 奶房老师贴到实示范瑜伽，又益金刚28G 瑜伽女神逼爆男人食堂，大台咪精背出，爸爸们最近为咗睇女，间接睇多咗电视。寻晚大台新节目《男人食堂》首播，斋睇个名字就知道系老翻深夜食堂。第一集富皮王维维、江美仪成班人边食宵夜大谈偷食经，总之就系将夜宵魔同 Big Boys Club 炒埋一碟。卡士唔吸引唔紧要啊，反正节目摆喺10:30可以名正言顺放宽尺度。主持人之一金刚专程去台湾请嚟人间空气啊！一对一教瑜伽，房贤老师全程劲晒5寸墙事业线，表情仲极之惹人遐想。喂，上次同张秀文浸完温泉，今次又同 G 奶房老师贴到实示范瑜伽，大台对金刚认真不服。呢位自称28G19/33嘅台湾瑜伽女神来头唔惹小噶，房贤曾经透露自学瑜伽2年之后去咗美国考牌，绝对系货真价实嘅瑜伽老师。前年佢以超火辣造型为桃园职业棒球比赛开球，特登露出野性豹纹底底，仲撕埋件衫斋着比基尼。片段上载到 YouTube 之后，至今已经超过400万点击。从此房贤成为综艺节目同埋车展常客，又开埋 Facebook 专业 Top Like 派堂 ，fans 人数接近24万啊！只不过人红是非多，房贤诞起之后曾经爆出谎报年龄嘅丑闻，声称系90年出世嘅佢被包至少暴逝7岁，亦有人话佢靓样系全靠美图秀秀执出嚟嘅。算吧啦，你估你哋真系斋睇样咩？属猪嘅朋友今年容易同人产生摩擦啦，记住将个头转向东北方，及实南航嘅一切就会同人 friend 翻噶啦，细侄。嗱，上 Facebook 就叻叻猪啦，用 app 睇或者用电脑睇，韩范最关注嘅 K-pop、韩剧、综艺同韩星来港新闻，时时同你 update 啊！